大家好，我是扬生绿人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的庄社。那我们的场址呢，位于台南市仁德区110路256巷168号。目前政府呢正在积极推广节能减碳的议题。那我们要使用最简单的方式来达到最好的效率。那么最简单的方法呢，就是从厂房的照明灯具呢下去做改善以及规划。那我们扬生绿人呢投入开发光导照明系统，它一般是装设在厂房的上方。 藉由太阳光导入至室内，那全程不需耗费任何的能源，那有效的达成照明与节流双赢的层面。光导系统元件，左半部呢上方为我们的采光罩、防水井、防水底座、光导管以及漫射器。主要元件特性介绍呢，我们先由采光罩开始。 那我们采光罩呢是采用亚克力材质的，它耐候性优异。说到耐候性优异，台湾的气候偏酸性，它比较不适用于 PC 材质。PC 材质呢，它如果遇到酸性的话，不到2到3年的时间呢，可能就会有黄化、皲裂的疑虑。我们有添加 UV 安定剂，它有效阻隔紫外线进入到室内。那我们也有高透光性以及穿透率达91%以上。 球体的结构特性安全呢，它相对于增高，它更可以防范了高温物品的坠落。防水罩的部分，我们是使用不锈钢材质430系列，它搭配台湾厂房所使用的浪板规格的。台湾厂房浪板规格一般都为5钩，那我们也使用平板给它做一个结合。特殊的可调角度设计呢，可以符合大部分屋顶倾斜角度，那就是我们的防水井部分，它可以达成呢最佳的采光效率。 光导管的部分呢，我们是采用深具科技材料公司与德国安铝合作产生的高反射镜面材料，它的全反射率呢大于98%。优异的可见光波反射率呢，使场内的光源趋近于自然光。这句话意思是说明呢，它可以有效的把98%的折射率可见光波源呢导入至室内。那圆管的设计呢，有良好的光源指向性，使光源传输没有死角。 相对于来讲的话，一般如果做成方形的话，经过折射，它可能会有失焦的疑虑。漫射器的部分，我们是使用防焰2级的 PC 材质，在 PC 材质来说，防焰2级已经算是 Top level。透光与光源的分散最佳综合特性，这句话意思是说明呢，一般光源下来可能是局部的，那经过我们的漫射器的话，它是均匀广角且均光的，它的照射角度呢可以大于140度。 镀银反射片反射率波形，可以看到我们可见光波的这个部分呢，它达到98.5%的一个反射率。光导系统极光示意图，那我们模拟太阳光角度呢下去做一个估算。那我们以太阳角度12度呢下去做一个折射的次数的一个换算的话呢，它是5次折射。 如果我们以30度下去做模拟的话呢，它是2次的折射。系统核心高反射材料，我们使用 PVD 真空建度引铝板呢，它反射率呢是98%。它经过太阳光角度12度，我们给它做一个模拟的话呢，它反射次数为5次。那经过0.98这样5次换算的话呢，它最终反射率呢已经达到90%。 如果我们单使用 PVD 真空铝板的话呢，它反射率只有94%，那反射次数为5次的话呢，它已经降到73%。以下是我们光导系统的安装实景图，可以看到左半部上方这为我们光导的上半部，这一颗一颗呢是我们安装后的光导它的局部的一个照明。 这是我们新的规格750口径的光导。我们在安装前与安装后呢，都有实际做一个照度的测试。那可以看到安装前的很明显的它是非常暗的，它照度只有10 lux。那我们安装后呢，照度达到193 lux。这一场的厂房高度呢为9.5米。 安装前与安装后，很明显的，你可以看出我们安装后的光导呢，使场内的整个均匀的照度呢，相对来讲都有提升。
那这一厂的厂房高度呢为8米。安装前与安装后一个差别呢，我们有使用500瓦的高压钠灯做一个测试。可以看到左上部这3颗，那为我们的500瓦高压钠灯。那安装后呢，我们没有开灯的情况下呢，可以看到场内的均匀光线呢是比没有安装前来的好。那厂房高度呢为7.5米。导光效果晴天，我们在场外的光源呢，我们实际做一个照度的一个测试，它达到113300 lux。那场内的光源呢，它是达到1370 lux。我们在阴雨天呢也有做一个测试，它外头的照度呢是18610 lux， 那场内的照度呢为46 lux。根据国家 CAS 标准来说呢，厂房内的仓储的照度呢为75至150 lux， 那我们已经符合规定。垂直高度与照度参考表，我们以日光照度、PC 采光浪板的照度、光导的照度、卤素灯的照度，我们以9.2米下去看的话呢，光导照度呢是834 lux， 卤素灯的照度呢为86 lux。这样平均下来的话，很明显可以看到光导的照度呢，它是优于卤素灯的照度。采光照射，我们以 PC 采光浪板以及光导照明下去做一个比较。那可以看到呢 ，PC 采光浪板这样照射下来的话呢，它是会有死角的。那我们的光导照明呢，无论在太阳光不同角度这样行进照射下来的话呢，我们都是非常均匀，而且照射的面积大且广角。光导 lux 实测图，那我们以这一颗光导下去做实际的测试的话，可以看到外头的这些数据呢，很明显的比中间我们这个范围的区块呢来得大。那为什么呢？是因为说我们在测试的时候旁边还有安装其他颗光导，那也因为说光导所照射下来的光呢，光源会具有重叠性，所以相对来讲的话呢，所测得的照度会比较高。热能产生比较表，我们以光导系统、卤素灯、PC 采光浪板下去做一个比较，很明显的可以看到我们光导系统所测得的温度呢是非常均温的。那如果我们以下方地面的温度呢，光导为31度，和 PC 采光浪板下方地面为38度做一个比较的话，这之间差距为7度，那对人体相对来说是很难耐的。根据材料与热源，这张 PPT 呢是针对有使用厂房的冷冻空调下去做评算的。采光照冲击测试，我们使用烟火对一个点连续冲击做3次。它测试的结果呢，表面只有轻微的撞击痕，并没有破裂，它也没有起火燃烧。最新光导照明方案可以看到，我们日间的话呢，它如果日照良好情况下，它是不耗费任何的能源的。那如果遇到阴天的话，或者是阴雨天还有夜间的话呢，我们再开启我们的 LED。那我们 LED 呢是使用150瓦的。那最简单就是说，让您白天省，晚上也省。灯具耗能表，这是大家最着重的部分。可以看到我们光导系统，它在白天的话呢是不用耗费任何能源的。那晚上的话呢，我们假设采用做工15个小时，这样它平均的每度电费呢为10.1元。那年耗电费呢，以253个工作日来算的话呢，它是2546。我们以最高耗费的水泥灯来做比较的话，它1年的电费差呢，可以节省约13140元。碳足迹你减了多少？我们以对比专案高压钠灯、光导 LED 还有光导照明下去做个比较，很明显的可以看到高压钠灯，它占据的电度量非常大，它所排放的 CO2 排放量呢达到1819公斤。它可以看到我们光导 LED 呢，它因为是低瓦数，所以它只占了364公斤。那光导照明的话，它全程都没有耗费能源，所以说它是无排放量的。我们 LED 光导照明系统呢是台湾首创的产品，那且符合全球节能减碳的趋势产品。它有高耐候性、高透光性以及高安全性，那防焰隔绝的紫外线。它照射面积呢广且均匀，
那我们使用年限长，最重要的是我们材料99%可以回收。那我们也非常注重节能减碳。在2013年9月13号的时候，我们参加了台南生技绿能博览会，那得到台南市市长赖清德的大力关注。那2014年3月13号呢，就算是扬升非常重要的一天。那我们扬升绿能呢，在荣获 EPF 2014绿色典范奖。那我们由经济部的常务市长沈荣金颁奖。